讲过。阿公，这一题我为你得分。欢迎3位来到我们汉尼班赏收的节目啦。那今天一样要来猜客语字。这一题的主题呢是嘴来嘴去嘴什么？第一规则，答题节目组會本下可以同下家私，韓國本裏邊同佢那嘅用法同意思，演出題就第一分，順來問你係基本啲嘅，客語係輕鬆咯。好，那我们的第一题先直接来喽。这个太基本了。我觉得太基对啊，本了。我觉得节目组是放水吧？挑嘴。我是爱吵架，我是爱斗嘴，应该我们两个有点类似吧。我们迪达的答案很接近，但是我知道了，我能改吗？直接看我们的提示道具。哈，超值无菜单。怎么啦？给点提示嘛，好不好？大家都是客家人。你不是快答对了，你就很厉害啊，你就快啊，你快点。那我们倒数10秒钟。它也是形容一个人怎么样？写文章要讲形容，我都写完了，我写料理，我写料理。我是价差大，这个价差好大，我不要。迪达为什么会改了你的答案？没有啦，在这里啦。挑嘴，这个挑嘴也可以啦。你就是在人生十字路口选一个错的方向走。就是这个人嘴巴很挑。就是这个东西啊不好吃啊，那好吃不是那么容易吃的东西，对不对？我就觉得是那一种对吃的很要求品味，只吃贵的东西。因为无菜单料理是贵的料理啊。好，那我们这题的答案是指不挑食。什么？哎呀，什么都吃，这是我的反面意思了。什么？就是你好嘴斗，后嘴斗不挑食，后嘴斗。后追掉。那我们进入第2题哦。嘴马，对，他是往那个方向念吗？嘴马，不要乱讲好不好？这是脏话，你们不会这样出题目吧？你们不会这样出题目吧？这是脏话吧？你知道我在讲什么？我在讲你是这个是脏话吗？这是脏话哎。好，我觉得应该是口才的意思，就是说你很会讲话的那种，超变态。就是嘴巴里面的东西吧，我想说应该是舌头吧，他会称赞别人说：“哎，你的舌头很好。”好像怪怪的。啊，我就是牙齿啊，因为你的牙齿很好，牙齿很整齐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题有人答对喽，我们拍手，姜老师。口才，我们3个里面好像只有他的比较正常一点。只说话的技巧，追马。追马，好，那我们下一题喽。八追八把嘴巴皮，如果一个人对你这样，这个怎么挤眉弄眼，客语是弱了一点，成语还行。样子就是说这个人眼啊，就是整个五官都会，就是很不爽这样子，很难搞。八追就是嘴巴很大嘛，八批就是呼吸很大，会让因为你讲话很大声的时候，你呼吸就会很大声，所以就有点呛就对了啦。对，很呛。那我们进入我们的道具。是你们你喝太大声了吧你们平常都这样大声吗？真的有点吓到哎。太文明了。喝的人才会懂，我跟你说，你不喝你真的不懂。因为很苦嘛，他就会这样子，这个意思。哎，我觉得你这个对了。你想睡觉的时候，因为跟咖啡有关，大嘴哦，打哈欠，一定是这个。有吃到好东西，吃到好东西，你说咖啡吗？是这样子啊，好这样啊，这样子，我是了，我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的恐龙偶像。这个很强哎，这个很不强。断的打哈欠，呵欠连连的意思。八追八劈，八追八劈，我们下一题喽。当卯，这个是某，某追它是在华语的话是某。某，我知道啊，这个我听过，我阿公跟我讲过。阿公，这一题我为你得分。打瞌睡，你的中间那个是嗝，打嗝，你这是打嗝边打嗝边睡。那科这怎么写？姜老师，
就是聊不上话，就是感觉话不投机这样。错。第一答是阿公吗？跟阿公跟你说过。阿公这一分为你得分。好，那我们一样要跟阿公说个排谁？排谁啊？我阿公跟我讲过，这一题我为你得分。我要看道具。好，是一张票哎，是钱哎，它是要商业是不是没有什么东西没有钱，没有钱东西。好，来3、2、1。好，那我们这一轮抵达的阿公回来了。阿公这一分因为你我得分了。阿公打嘴炮。空口说白话，随口说大话，就是你不要空口说白话。大胖嘴，大胖嘴。行業班上所歡迎來到牙記 Barbie Box， 入邊有 coffee、有 tea， 還有米，教你講行語。嘿，黃朋友，知唔知？一扎看到叫啥愛，還有一扎，我特別愛，我也有像大眼怪喎。奇怪，像我衝鋒用嘅，我基本要教大家行語，係同嘴有關係哦。啲嘴係用嚟講話，冇做好，示範。像我一下就用嘴同大家搭嘴鼓，嚟教大家提記很多好嘴調。係乜嘅意思咧？就係冇見識，乜嘅就是像我吼。沒說好嘴調嘅人，故說等下大家去打遊戲，唔對是乜嘅啊？唔對嘅天就好誒，好嘴調。大家下吼，啲某寶有看到，這種人係咩廿四人呢？以後嘴嘛當好呢，看到我就講，芭比姐姐，你用安講咯。雖然講法還是差哦，我聽到就當歡喜。嘴麻，嘴麻好，嘴麻甜嘅人哦，人言就當好哦。像我一講嘅啊，喺度到嘴麻甜嘅條架，係做我攞佢倒買幾兩散。嘴麻，喺度到吼，佢嘴麻動聽嘅哦，你要注意哦。佢講法哦，好有頭有尾，講到當有一件事情用嘅，唔過談久嘅哦，就當個。當將啲大胖嘴，記得哦，大胖嘴就從遇當到學生嘅，以後咪當會大胖嘴。講我同學學嘅行語，結果根本就冇來上課，大胖嘴。要上到係一集，千會大胖嘴。係講特別嘅蠢陳白啦，特別有啲大胖嘴，講乜嘅身體動作啊，寒天斷手嘅。斷夫誒，冇要緊啊，結果咧有一年感冒咧，當嚴重，我看佢哦，係咪係咁大胖嘴冇？大胖嘴，但是我根本嘢吼，白嘴白皮啊，從未冇睡飽，然後冇精神，當佢啊，安樣蠻主持咧，很多白嘴白皮，冇錯，故說吼，他做地位衰，安尼放起來哦，就唔係白嘴白皮。我可以講哦，有幾聲音哦，喺幾套書吼，記住開始，好啦，我一套啦，給你健康。開始啲白嘴白皮咧，白嘴白皮。下課。我知道我自己係一隻動有最麻嘅細妹嘅動物講法。恐龍係一隻大胖嘴嘅男人。姐姐有力，可以，我喜歡。給過。滑裸型